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2号的期权最前线。今天的一个台指期最终是下跌了128点，来到了14581点的一个位置，整体来说是一个比较偏向空方的一个格局。那在盘中有出现这种所谓跌幅的一个收敛，那那个时间点到底盘面出现什么样的一个讯号，那以及今天你应该如何来做操作，我想这是我们在今天的一个节目当中会来跟大家做分析的。所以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在今天早盘，事实上当时开盘的时候，那个时候为什么它的一个跌幅会比较大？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哦，是来自于说当时几个比较重要的指标，包括了台积电的跌点跟其他个股的跌点来做比较哦，大概是1:2的一个空间，这个相对而言会是一个比较顺势的行情。那另外除了这个部分之外，恐慌指数跟台币汇率那个时候其实也都是呈现比较有利于空方的架构。好，因此今天早上好，当然我想偏空操作的格局没有太多的一个问题哦。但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你要怎么样去做观察哦？事实上，当然除了这个所谓拉起来的过程当中要去哪里去做空单进场之外，另外其实我们要稍微观察一下今天的高点跟低点的一个预估。那如果来到相对比较低点的一个位置，就不要再去做一个追空的操作齁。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今天是一路向下嘛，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预估的低点的位置是在14482齁，这个是早上9:10的时候，当时市场的一个状况所推估来的哦，这个地方稍微挡住哈，我稍微移动一下，哎，应该移哪边？哦，移到这边哈，14482。好，所以这个部分呢，当然其实可以看到，今天其实盘中最低点的位置是来到14485。我会觉得比较可惜一点了哈，因为当下如果说有来到482附近，然后经过一段时间的一个整理，那个位置它其实是可以考虑去做抄底或者是抢短的一个操作，因为毕竟预估的低点大概就落在那个位置嘛哈。好，但后续的一个行情拉起来的过程当中，当然今天其实我们应该这样子讲啊，其实原本有两段的机会其实可以先做空单的卡位，不过当时其实我们先想说先看一下那个市场的一个卖压，所以错过了大概9:30跟这个10:40这两次谈到均价的一个位置。那我们是选择在11:10的时候，就是来到这个均价的时候去做一个空单的进场。好，不过当时的那个价格就开始慢慢去出现收敛。那后续呢，因为在12:00过后哦，大家其实可以看到下方哦，我们来看一下投影片的那个位置哦。大家可以看到下方这个位置，其实那时候的一个尾买已经转为大于尾卖的一个情形哦，所以一波向上的一个急拉之后，基本上我们是在14538放空，然后14568去做一个停损的位啊，停损这样的一个情形，是亏损了30点。那当然后续的一个行情就维持在这个市场的平均价格上面去做一个震荡整理。那当然因为量能比较小的关系啦哦，所以有时候这种快速的拉抬跟快速的灌压，它有时候它其实没有办法避免哈，就是因为量小嘛，你只要针对那种大型股去做点火或者去灌压的话，它立刻就能够达到指数的一个效果。但整体来说，我想今天的一个行情应该偏向空方的架构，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哦。虽然说最终我们是停损30点，好，但是我想过去我们跟大家所谈到的波动率的关系，波动率跟大盘的一个关系，它其实如果说从今年的1月份到10月底来看的话，事实上它有83%的几率都呈现反向。那11、12月这段时间当中，它有一点这种比例大幅度的一个下滑。不过从这两天的一个行情可以看到，基本上行情有开始回到正常的那个架构，就是不论行情是涨是跌，我们之前跟大家所谈到的一些重点指标，目前看起来其实都慢慢的有回到它原本比较精准的那样子的一个判断的方式哦，所以我会觉得说后续的一个行情啦，当然这个礼拜的一个变数非常多哦，但是因为我们是做当冲的一个交易，所以整体来讲，我觉得随着波动率跟台币它回到比较正常的架构之后，我们后续的操作的状况应该能够比较明显去出现改善。那这个地方我们也会做持续做去做一个努力啦齁，就这段时间当中会员朋友比较辛苦啦，但整体来讲我觉得应该会有一个慢慢越来越好的一个机会。啊，如果说投资朋友你认同谢老师的这样的一个操作方式，想要跟着我们一起做操作的，我们也欢迎大家可以透过画面下方的一个服务电话跟我们的服务人员做联系。那以上就是今天12月12号的期权最前线。
谢明哲老师声明书，市场上有诈骗集团盗用谢明哲老师的照片及简介，成立 LINE 群组，推荐非本人操作之股票及收取不当之费用。谢明哲老师在此慎重声明，本人 LINE ID 为 @money27525868，Telegram ID 为明哲888Y， 无其他群组，请投资人切勿受骗上当。